我爷爷是做糖画的，我爷爷的爷爷也是做糖画的，所以在我很小的时候就耳濡目染吧，对糖画非常的喜欢。在我十二三岁的时候，我就开始学习糖画了。因为对糖画情有独钟， 80后的李梅并没有像同龄人那样外出工作，而是褪去浮躁，洗尽铅华，留在了龙兴古镇，一心打理起了家中的糖画事业。以前我看爷爷画糖画的时候，感觉特别的简单，制作的工具就只有一锅、一勺、一匙，但后面自己操作起来，发现特别特别的难。 我先生是学美术的，他给了我很多的帮助和启发。有时候我和我先生还会一起的设计画稿，创新造型。比如，我们通过拼接把平面的造型做成立体的，这样一来，糖画就更加的有生命力了。 吹糖人要比画糖画要难，因为吹糖人要求心到手到眼到，还要有脚的配合。传统的吹糖人呢，需要先把热糖搅在手上，来回的拉几次，再搓成一个圆球，压上一个深坑，拧紧口，拉出长长的气管，然后就放在嘴里面吹。 当吹出球状的时候，我们就要快速的用手进行造型，稍微慢了一点的话，糖就硬了，就不好塑形了。吹、捏、碾、压、提、搅、拉，这驾轻就熟的手艺背后，是吹糖艺人积年累月的付出和汗水。气息大小、拿捏力度都至关重要，需要反复揣摩。此外， 吹糖艺人还要把熬好的糖浆趁热放到手上进行吹制，热浆的温度少说也有五六十度。正常人的手指所能承受的温度只有40多度。刚开始学习吹糖人的时候，确实很苦也很难，因为那个糖浆很烫很烫，很容易把手烫伤、烫起泡。 但是我还是坚持下来了，我现在的手指能够承受70多度的温度了。说起吹糖，李梅说，她最自豪的地方不是她吹出的作品有多么精致鲜活、惟妙惟肖，而是她改良了传统的吹糖技艺。
传统的吹糖人是用嘴吹，既不干净也不卫生，所以我一直在思考能不能用什么方法来改进一下。后面我就想到了用气囊来代替嘴进行吹气，但是不是一试都成功的，因为很多气囊会把吹进去的气又吸回来。我试了大概有十几种吧，最后才找到只吹气不吸气的气囊。找到了称心的气囊，李梅又用它练习了上百次，直到用气囊吹出的糖人和用嘴吹出的糖人在外观和质地上达到完全一致。我做的糖人不仅干净卫生，而且大部分都是原色，没有添加人工色素。如果实在要给这些糖人上色的话，我也会用蔬菜汁来上色，比如绿色的我就用菠菜来熬制，红色的我就用红汉菜来熬制。我希望小朋友们吃得开心，也吃得健康。有时遇到兴致勃勃的游人，李梅还会耐心地帮他们吹一个自己的糖人。在李梅心里，糖人糖画不单单是一门养家糊口的技术，更是一项此中有争议的艺术。我先生很心疼我，觉得做糖人糖画很辛苦，也劝过我放弃，但是我对糖人糖画就是很喜欢，它能让我很专注也很投入。我每次在制作吹糖人和画糖画的时候，什么烦恼都没有了，心静如水。我觉得这是一般的工作不能够带给我的，而且我的糖画在列入区级非遗后，也在被越来越多的人关注和认可，并且近年来我们国家对非遗保护也更加的重视了。我觉得这也是我坚持下去的一个动力吧。